10点钟吃，有人10点37分吃，有人11点37分28秒吃，还是你们父母会做3餐，而当3餐的时候，所有人都要来吃，请问是哪种情况？第二种，对不对？父母都做3餐，然后到时候都来吃，对不对？是这样的啊。再比如，你有4个小孩，那每一顿呢，每个小孩就想吃他要吃的，那你每一顿呢就要做4样他们想吃的。所以你们家的晚餐是这样：老大吃披萨，老二吃汉堡，老三吃面条，老四吃米饭。还是你每一餐大概会煮1、2样，所有的小孩，不管你今天你想吃什么，大家都一起来吃的1、2样。请问是哪种情况？第二种是不是？再请问，如果父母每天都按时的煮饭，煮的用台湾话还不错吃，煮好了你就叫小孩来吃，小孩说我不饿我不吃，过了2个小时他来了，妈我饿了，你怎么都不煮饭？你怎么都不给我吃？你不关心我，你不爱我，你不是个好妈妈。请问你同不同意他这样说法？不同意是不是？我们做妈妈都会讲不同意是不是？同样的，亲爱的弟兄姐妹，在牧养上其实也是如此，也是如此。作为传道人、做牧师，我们会按时候来预备神的话，预备神的灵粮，然后呢，通过教会各样的我们的聚会的方式分享给大家。虽然每个人你们的时间，我相信空闲的时间可能不太一样，但是我们做弟兄，我们要学习像小孩一样，你不能说我今天我就要10点半吃，主餐了，早中晚就是按那个3餐，要分别我们的时间来学习领受神的牧养。其次也是相同的，虽然每个弟兄姐妹我们属灵的口味不一样，我们所需要的不一样，但是在某个特定的聚会当中每个人我们都要来吃相同的灵粮。你不能说这个灵粮我不喜欢，所以我不吃，像小孩一样，这种我不喜欢，所以我不吃。OK， 最后如果我常常讲说牧者不预备灵粮，或者预备的灵粮不好吃，那是牧者要去思想要去提升的。但如果牧者也预备了，我们用在讲也还好了，至少不是那么难以下咽了。那我们信徒因为各种的原因不来吃，结果说哎呀我没有被牧养到，我没有社会没有成长，那请问这不单单只是牧者的责任，是不是？我们作为我们信徒，我们是不是也需要负上一点点的责任？讲到这里，我必须要提醒一下我知道我们每个弟兄姐妹，我们都不可能来参加所有的聚会，你的时间我知道，但是我请问一句，你是不是真正的尽了你最大的力量，来到神的面前，来领受神的牧养？讲到这里其实我想我必须要再提一下开文弟兄的见证2年前的感恩节，他来到我们教会他自己也曾经做过见证。当时他真的是在劳苦重担压力当中，真的是在这光景当中，但是神就刚刚把马太福音11章28节就赐给他，他呢也就顺服的去行这2年当中我可以做见证，教会几乎所有的聚会他都来参加。我也在这边我也很坦白的讲，我们并没有每一周我都打电话给他所谓的问候他关怀他，我没有。但是我们都可以看到，在这2年的过程的里面，他来到神的面前，神就开始亲自来供应来喂养他，他也在主里面得到了真正的安息，并且他也做见证，他身上的劳苦重担，神就一件一件的把他挪去了。亲爱的朋友，我再说是的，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参加教会所有的聚会，但是你是不是真的尽上了最大的力量来抓住神，来渴慕神的话语，来希望得到神的话语？我常常讲，你知道，神也知道。圣经里面雅各书告诉我们说，亲近神的，神怎么样？神就必亲近他。而每一个来到主面前的，主应许我们都必会得到安息，得到平安。所以第一个，你要在这样一个复杂的、恐惧的、压力的世界当中得到平安。第一个要来到主的面前，跟主的弟兄说，要来到主的面前，给他说一下好不好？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第二个，怎么样在这样一个世代当中得到主的平安呢？不但我们必须要来到主的面前，我们也要学习坚定不移的依靠主。我们看一下以赛亚书26章3到4节，以赛亚书26章3到4节。以赛亚书26章3到4节以赛
赛亚书26章3到4节。如果翻到了，可不可以我们一起来读神的话哈？旧约以赛亚书26章3节到4节，翻到了，请艰辛依赖你的，你必保守他十分平安，因为他倚靠你。你们当倚靠耶和华直到永远，因为耶和华是永久的磐石。OK， 这边告诉我们说，其实如果你读当时的这个经文的背景，你会发现啊，当时有敌人来攻打以色列人，神就透过先知以赛亚提醒神的百姓，要怎么样？要是越是在困难和压力当中，越是要艰辛的来倚靠神，就必会得着拯救。但结果呢？以色列人有没有这样做？没有。我们看一下以赛亚书31章啊，刚刚31章第1节，31章第1节。这边说31章第1节呢，神透过以赛亚说，他说啊，祸哉那些下埃及求帮助的，是因仗赖马匹，倚靠其甚多的车辆，并倚靠强壮的马兵，却不仰望以色列的圣者，也不求问耶和华。以色列人没有听先知的话语，他们却怎么样去找埃及，希望透过埃及的兵强马壮可以帮助他们来抵御仇敌。结果呢？以赛亚书36章第6节，36章第6节，这边告诉我们36章第6节哈，所以神就透过以赛亚跟他们说，第6节说：看哪，你所倚靠的埃及是那压伤的伪杖，人若靠这杖，就必刺透他的手。埃及王法老像一切倚靠他的人也是这样。如果你继续读整个的经文，你会发现后来以色列依靠埃及有没有得胜？没有，不但没有得胜，惨败，并且他们又再一次的，甚至后来被埃及人掳去一部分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很清楚的告诉我们，我们需要在这样一个压力、恐惧、担忧的环境当中，我们学习要紧紧的来依靠、仰望神。你知道，今天我们所处的美国哈，在2次世界大战之后呢，美国因为神的祝福，成为世界上的超级强国。但是慢慢的，你会发现美国人开始忘记他们的祖先建造这个国家时所立下的基础。什么基础？你就每一天你都会看到，如果你需要的话，拿出你的美元来，上面写一句话说什么 ？In God we trust， 我们信靠上帝。我告诉你，如果这句话用到一个这个钞票上面，你就知道这是这个国家的 foundation。但是慢慢的，美国去转而是什么？不是 In God we trust。In money, we trust 华尔街。In military 航空母舰。In technology, Silicon Valley。因这些 we trust， 结果是什么呢？当他们离开神这个基础之后，结果我们看到整个的过去10年，你们看 Time Magazine， 那是什么？那是 Decade of the Hell， 地狱的10年。特别是911恐怖攻击的事件之后，我们看到美国人才第一次回转到神的面前，第一次再次来谦卑的寻求主的依靠。当时如果你读911有篇文章讲得很好，当时有个记者他讲到，他说这是自2次世界大战以来，美国最为谦卑的静默。自2次世界大战，美国最为谦卑的静默。亲爱的弟兄姐妹，来到神的面前不难，依靠神也不难。但是神的心意是让我们持续来到神的面前，持续的依靠神。特别的是，当我们在面对压力、困难的时候，我们更需要来到神的面前，我们更需要来持续来依靠他。这是神所看为宝贵的，这也是神所看为重要的。在圣经当中啊，许多属灵的伟人啊，他们都是如此，在他们困难当中，他们来仰望神。也正是因为他们明白，在这个时候更需要紧紧抓住神，紧紧依赖神的时候，大卫在诗篇当中说：“他说我遭这灾难的日子，我要来倚靠耶和华，耶和华是我的倚靠。”所以他说：“有人靠车，有人靠马，但我要提耶和华我们神的名。”哈利路亚！求主来帮助我们。我们需要真的是在这样一个圣诞的季节的里面。在我们听到这么多的世界上这么多纷纷扰扰，
这么多的战争啊，这些的枪击啊、经济啊等等这一切的环境的里面，我们学习再一次要来到神的面前，我们需要学习再一次的紧紧来抓住他，持续的仰望他，艰辛的依赖他，以至于我们必会得着神所给我们圣经当中所应许的，在天上荣耀归给神，在地上平安归给神所喜悦，也就是信靠他的人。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哈利路亚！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感谢赞美主。哈利路亚！谢谢耶稣，谢谢耶稣，赞美主，赞美主，赞美主。哈利路亚！谢谢主。现在我们在主的面前，我们就感谢我们的赞美你。主要在这样一个世代的当中，我们需要再次来仰望你，我们需要再次来靠近你，我们需要再一次的来紧紧的依靠你。哈利路亚！谢谢主，赞美耶稣，请亲自的与我们来同在，帮助我们。主要是的，再次把那你所应许的平安，就是在你里面的平安赐给你的百姓。哈利路亚！哦，你说那平安是真正的平安，是世界所不能夺去的平安。我们就感谢你，哈利路亚！愿今天再一次的与我们来同在。哦，主要祝福你的百姓，祝福你的百姓。主要是的主，那盼望的蜡烛已经点燃，那期待蜡烛已经点燃，并且你说那耶和华的热心必亲自成就这事。哈利路亚！谢谢主耶稣，谢谢主耶稣，请亲自与我们来同在，听我们在里面同一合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门。哈利路亚。